吵架后跟女友的客服式您好，交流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这边想换一下衣服，可以先请您出去一下吗？啊，可以的，没问题。有一天麻烦了，实在不好意思。没事没事没事。哎，您好，不好意思，您就点了一份外卖吗？哦，您也要吃吗？哦，不好意思啊，您这边没有提前跟我说呢。啊，我的问题，我的问题。那您吃，我不打扰您啊。好的好的，不好意思啊，刘先生，您这边方便完了吗？我已经等半个小时了。啊，您是要上厕所吗？那我让您呗，您先来。不用不用。没事没事，您来您来您来。您好，吴女士，能麻烦您稍微挪一下位置吗？我准备上床睡觉了。这可能不太方便呢，那委屈您今天睡一下沙发吗？可以呀，但是能告知一下原因吗？主要是这个房间小，容易闷，窗户打开的话我又比较冷，你也知道我比较怕冷，所以还请您包涵一下。啊，理解的理解的，但是您担心闷，这个完全是多余的。屋里面是新换的海信新风空调小氧吧X5，新风功能很好用，晚上怕冷关着窗也不会空气不流通，而且是6分贝静音新风，绝对不会打扰您睡觉的。那我这边帮您调整一下合适的温度啊，您看您还有没有其他的顾虑呢？暂时没有了呢，但我现在还在生气。如果您晚上睡觉不怕被我扇醒的话，也可以在这儿睡的。那我考虑一下吧。Later，您好，我刚才考虑了一下，我愿意提出一个200的赔偿方案，咱们和好，可以吧200可能有点少了，1000可以的呢。那您这就有点坐地起价了。当然，如果您愿意答应我的附加条件，也是可以商量的。那您的附加条件是？只需要您跟我拥吻一下，我愿意提到这个数，您看可以吗？您这边先赔偿的话，我可以的。那您稍等一下啊，哎，您点一下。那您看现在是不是和好了？可以亲亲了。我们现在是和好了呢，但是您可以就您出现不明资产的问题解释一下吗？啊，我觉得外面睡也挺好的。您不是喜欢睡这儿吗？躺下，啊？干啥？很快就睡着。不是干啥？